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台比较特殊的机器啊，这是一个本地的朋友送给我维修的一个机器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是一台，好像是一台特别限量版的15 B 加啊。可以看到这个壳子呢是一个限量版的外壳，但是反面呢却是一个普通版的外壳，而且没有螺丝啊。反正到我手就是这样。然后故障呢是不开机，我测试过了，确实是不开机啊。然后我们把壳子打开。然后可以看到主板是非常干净的啊，只是这一面是干净的啊，反面那面我不确定啊。然后结合这位朋友呢，他是在户外工作的，所以说我怀疑可能是反面进水了。然后具体的呢，我们把主板拆出来，来看看这个反面是不是有什么惊喜啊？现在主板呢我们拆出来了啊，螺丝都下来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屏幕后面是否有惊喜啊。好，打开以后呢，果然有惊喜，看到没有？这里呢进水了啊，明显是进水的痕迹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主板上面呢一大片的腐蚀痕迹啊，应该是目测的话呢，应该是这个位置，也就是这里，这里呢可能是漏水了，导致进水啊，应该是这样。具体呢不确定实际原因，但是可以确认是进水啊。好，那么话不多说，我们切换到显微镜来把它修复一下。好，腐蚀我已经清理干净了，我们先来上个电看看能不能正常开机啊。开机，哎，正常了啊。我们看一下直流电压，OK，归零的，没问题。OK，没问题啊。好，那我们简单的过一下精度看看，应该没有问题。这个归零的话，应该就是正常的。我们来量个直流电压看一下。10.2伏，没问题啊。我们来看一下2.5，稍微有点误差，但是是在正常范围以内啊，基本上不用管它。我来看一下电阻档，稳定有点慢，但是呢精度是没问题的啊。OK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电容档，也没问题。然后过一下电流档，大电流读数101，小电流读数100啊，那没问题啊。这个表呢就修复了啊，也不需要做什么校准什么的。好，那就是进水的一个小问题啊，修过很多次了，好像这个地方在户外用的，很多人用了以后，户外这个地方应该是很容易进水啊，大家以后需要注意啊。好，那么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这个表呢我们就完美修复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儿，拜拜。